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1年4月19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50篇，耶利米书30章第1节到11节，约翰一书第3章10节到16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恢复。虽然圣经有一个所在安尼写着，伊讲。伫到遐个离开正道的人，怎样会通互因重新悔改呢？因捌有上帝的光照，去谈着属天的恩赐的滋味，佮已经分享着圣神，佮体验着上帝的话，是好的，是水的，也感受着末世的快乐。竟然阁离开正道，安尼的人无法度互因回头，重新悔改，因为因阁一摆互上帝的囝钉伫十字架顶，公然来侮辱伊。这是记载伫希伯来书第6章第4节到第6节。有的人讲圣经咧讲离开正道的人就袂当阁得到救恩。其实并毋是安尼讲啦，并毋是讲离开正道的人就永远无法度得到恢复。其实经文的意思是讲，遐个家己选择离开正道的人，要互因回头是非常困难的，因为因已经谈到迄个救恩，却家己选择来离开正道。因阁一摆将耶稣基督上帝的囝钉伫十字架，因公然来侮辱耶稣基督。迄就是咱应该引用今仔日的圣经的经文，约翰一书第3章的经文安尼讲：上帝的儿女甲魔鬼的儿女有真明显的差别。遐个无要遵守公义，无爱家己兄弟姊妹，就毋是上帝的儿女。所以安尼来讲，就是讲无归属伫上帝，遮个子民，就是属伫撒旦的魔鬼的儿女。安尼的人离开上帝的进路是愈来愈远，离开救恩嘛是愈来愈远。离开正道的人是毋是会当阁得救咧？我想答案是应该是正确的正向的肯定的。耶稣基督捌甲即个尼哥底母讲着顶头生，这就表示讲人有机会回头倒转来向上帝。旧约的经文内底，咱嘛时常看到背离上帝真道的以色列人。上帝一届搁一届，互因有悔改的机会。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也讲到讲，若有人伫基督内底，伊就是新造的人，也是讲就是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一切拢变做新的。这是伫经文所甲咱讲的因为上帝借着耶稣基督享受救恩，今日经文16节咱讲基督为了咱来牺牲性命。对伫这点，咱知影什么是疼。那安尼，咱应该爱为着兄弟姊妹来牺牲咱的性命。这是约翰的角度。伊讲一个人若无愿意听伊的兄弟姊妹，伊无愿意来学习彼此，也是讲实践彼此相疼，这个人就是离开上帝的正道，是无属伫上帝，属伫撒旦的约翰真清楚来诠释新的诫命，并且说明讲上帝的大疼，因为疼是对上帝来。上帝本身就是疼，因为上帝的疼，所以赏赐耶稣基督听做世间人，为着世间人钉死伫十字架顶。因此，要得到救恩的人，就是爱决志来学习耶稣基督，来彼此相疼。无有疼的，无爱疼兄弟的人，就无归属伫上帝，因为上帝的大疼。
只要愿意回转的人，就拢要得到救恩。好那亲像伫路加福音15章咱所看见的浪子的故事共款。虽然伫圣经咱看到伊违约伊的老爸，还是讲譬如做天父啦吼，但是只要伊愿意回头，愿意认罪，就要搁得到上帝的接纳甲救恩。因为彼得也安尼甲咱讲，主所应允的犹未成就。有人掠做伊是恩賜，其實伊毋是恩賜，只不过是要宽容恁。因为上帝无爱有一人沉沦，爱人拢得救。这是伫彼得后书第3章第9節所甲咱讲的话。上帝將要恢復。将这个恢复的恩典借着耶稣基督赏赐予咱，所以叫一切相信耶稣基督的人就会当得到恢复，未得到灭亡，颠倒会得到永生。上帝应允并毋是伫耶稣基督降生了后才有的，咱头前已经有讲到旧约，旧约中间的上帝就一再赏赐以色列人即种的愿望。亲像今仔日个圣经耶利米书第30章第3節，伊嘛安尼讲着，因为時候要到，我要互我的子民猶大甲以色列回歸佇故土，互因來重新整理因的家園。我要帶因回到佇我賞賜因祖先的土地。因要伫迄个所在重新来拥有即块土地，我上主安尼宣布。上帝互即群捌背离开正道的以色列人，会通恢复伫因的地位，等于到伫因的故土，就是上帝赏赐互因祖先的土地。重新甲上帝来建立关系，亲像浪子共款，伊的老爸犹原搁甲挂手指，搁甲按抹一领外衫，互伊恢复伊的地位。上帝就是安尼来赏赐伊的救恩，赏赐互咱伊的应允。第10节来讲我的子民啊，恁毋免惊，以色列啊，毋通惊吓。我要对迄个遥远的所在，迄个流亡的国家，将恁抢救倒转来。恁要倒转去故乡，安居乐业，无搁有惊吓。因为我甲恁三甲之地，要拯救恁，我要消灭遐我所屈辱的即个恁去即个国家。我无要消灭恁。我要照恁应得的管教来管教恁，无要灭绝恁。我上主安尼宣布。所以上帝毋是要来甲人绝后，还是讲要来甲人灭绝。上帝要赏赐的救恩，互咱通好来恢复。现代基督徒，咱实在是应该时刻随时来反省。咱需要来，互咱常常会当回头倒转来到伫上帝救恩的面头前。那安尼，咱就会当恢复甲上帝，还是讲恢复成做上帝儿女的身份，领受到救恩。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1年的4月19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50篇，耶利米书第30章第1到11节，约翰一书3章10到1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恢复。虽然有一处圣经的经文这样写道：至于那些离弃正道的人，怎能使他们重新悔改呢？他们曾经拥有了上帝的光照，尝到了属天的恩赐的滋味，
又已分享到圣灵，且体验到上帝的话是佳美的，也感受到末世的能力，竟然还离弃正道，这样的人无法使他们回头，重新悔改，因为他们再一次的把上帝的儿子钉在十字架上，公然的羞辱他。这是记载在希伯来书第6章第4到第6节的经文。有些人说，你看这个圣经告诉我们，这个背离上帝正道了就不能再得救啊，真的是这样子就永劫不复了吗？其实经文的意思并不是这样子哈。经文的意思是说，这一些人他们自己选择离开正道，那要使他们回头基本上是很困难的，因为他们选择了背道，他们再一次的将耶稣基督上帝的儿子钉在十字架上，他们公然的羞辱了耶稣基督。或者是我们应该从今天的经文我们引用今天的经文约翰一书第3章的经文来说明。圣经说，上帝的儿女和魔鬼的儿女有明显的区别。那不遵行公义，不爱自己弟兄姐妹的，就不是上帝的儿女。不归属上帝的子民，就是归属在撒旦、魔鬼的儿女。这样子的人离开上帝的真道是越来越远，他们离救恩也更远了。离开正道的人是否能够得救？其实答案是肯定的啦耶稣基督曾经跟尼哥底母谈论到重生，那就表示人有机会来回转向上帝。旧约的经文里面，我们也看到时常背离上帝的真道的以色列人呢，上帝一次又一次的让他们有悔改的机会。哥林多后书第5章第17节也这样说道，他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一切都变成新的了。因为上帝借着耶稣基督赐下的救恩，像今天的经文16节说的，基督为我们牺牲生命，从这一点我们知道什么是爱，那么我们也应该为弟兄姐妹牺牲生命。就从约翰的角度来看，一个不愿意爱弟兄姐妹，不愿意彼此相爱，不愿意为别人牺牲的，他就是离弃上帝的真道，他就不属于上帝。约翰他非常清楚的诠释了新的诫命，并且也说明了上帝的大爱，因为爱是从上帝来的，因为上帝就是爱，因为上帝的爱，所以他赐下了耶稣基督，为世人钉在十字架上面，也将这样的救恩赐给了所有的人这样的人就必须要决志，要彼此相爱。没有爱的，不爱弟兄的，就不属于上帝。约翰的论点非常清楚，也因为上帝的大爱，只要我们愿意回转的人，就必能够得到救恩。就如同路加福音第15章所记载的那个比喻浪子的故事一样，虽然他在圣经里面提到他违逆他的父亲，我们说天父，但只要他决志了，愿意悔改了，愿意回转了，愿意认罪了，
他就必得到上帝他的天父他的父亲的接纳跟救恩，他也恢复了他的儿子的身份。因为彼得也这样子告诉我们，他说主所应许的尚未成就。有人以为他是单言了，其实不是单言，乃是宽容你们。上帝不愿一人沉沦，乃愿人人都悔改。这是彼得后书第3章第9节的记载。上帝将这个恢复的恩典借着耶稣基督赐给了我们，叫我们一切相信的，就是所谓的愿意悔改的人，不致灭亡，反得永生。上帝的应许并不是在耶稣基督降生之后才赐下来的。其实在旧约，刚刚我们已经讲过了，旧约一再的看到以色列人离开上帝，上帝又接纳他们，赐下怜悯。上帝一再赐给以色列人这样的盼望。在今天的经文耶利米书30章第3节这样子说道：因为时候将到，我要将我的子民犹大和以色列回归故土，重整家园。我要领他们回到我赐给他们祖先的土地，他们要重新拥有这土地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上帝要让那个曾经离开上帝的正道的以色列人能够恢复他们的地位，能够收复他们的故土，重新跟上帝建立关系，就像路加福音的浪子的故事一样，恢复了这个上帝儿女的身份。上帝其实就是这样子赐下的救恩的应许。他说：我的子民啊，不用害怕，以色列人啊，不要惊惶，我要从那遥远之地，那逃亡的国家把你们抢救回来。你们要返回故乡，安居乐业，无所恐惧，因为我与你们同在，要拯救你们，要消灭那些我驱逐你们去的国家，但我不消灭你们，我要照着你们应得的管教你们，不会灭绝你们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这个就很符合彼得后书3章9节说的宽容、等候，不愿一人沉沦，愿人人都悔改。所以我们应当要时刻的反省，基督徒要转向上帝的救恩。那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恢复成为上帝儿女的身份，再一次的领受他的救恩。